这个 9.1 的 OK 好 so 他是讲到的就是 Warisan Rajan Kerta Kelantan dan Belis OK 好我们先看这个本文好了 OK 好 Kelangsungan kewujudan Kerajaan Kerta Kelantan dan Belis hingga kini turut diiringi dengan kegemilangannya mengharungi berbagai cabaran sejak berasasan lagi 就是这三个州呢到目前为止呢都还是遗传着很多的辉煌啊还有迎接着这种各样的挑战啊kemegahan dan kegemilangan kerajaan ini dapat dilihat menerusi warisan dalam aspek sistem pemerintahan beraja asal istiadat perundangan persyaratan dan kesenian 所以我们可以从这几个领域啊 OK 比如说那个皇帝怎样领导啊他们的这个OK 不好意思啊全峰刚刚let L 一下听到吗全峰听我的声音吗听啊 OK 好 So 今天呢这边呢是讲到这三个州了 OK 我们会从这几个 aspect 来认识这三个州了比如说他们皇帝怎样行政 他们的仪式他们的那个律法书信或者他们的艺术好第一个讲到是 system pemerintahan beraja 跟他们的皇帝的这个 system 好来练一下这一个句子先锋 Menara institusi beraja oleh setiap kerajaan sejak pengasasan merupakan warisan yang kekal hingga hari ini warisan ini telah diperkembangkan menerusi perwujudan institusi raja perlembagaan apabila negara mencapai kemerdekaan OK 好他就说了 OK 这个皇帝的这个体制OK 这从一开始 OK 舍加本阿萨山我认为跟瓦里山亚克靠 OK 是一个可以讲是一个传承文化传承到今时今日都是还是一样的就是皇帝死了就给儿子做的了 OK 瓦里山一定得到的本跟班跟门的是一本就跟 institusi raja perlembagaan apabila negara mencapai kemerdekaan OK 所以现在even though我们的国家就算独立了也是用到这个 Raja perlembagaan 就是君主立宪的一个体制了 OK 叫做 Raja perlembagaan 就是君主是很大的 but 也是要 follow 那个宪法了 OK perlembagaan 是宪法了好 so 第一个呢还有讲到是这个了 penggunaan gelaran pemerintahan OK 还记得什么是 gelaran 吗先锋不懂格拉兰就是封号了每一个州里面最大的那个国王一定有个封号了比如有些叫苏丹有些叫 Raja 所以你要记得科大格兰丹那边的最大的国王是叫做苏丹最普利是最特别的全马所有的州就只有普利一个国王是叫做 Raja 吧 OK 其他都是叫苏丹或者是杨端那些这样OK 所以你要记得了 OK Police Raja Kerta Kelantan 是苏丹 OK 可以啊先锋好第二个呢是这个 Cara Berlantikan Berganti Pemerintahan 就是他们有什么方法可以遴选他们的继承者呢来练一下这两个 point 先锋 Berlantikan putera Sultan atau Raja sebagai pengganti daripada jurat ketua OK 好第一个 point 还讲什么学峰懂吗选继承OK 所以他们通常会选谁来继承自己的王位苏丹和拉加正在讲的应该是 Putera Sultan atau Raja OK 什么是 Putera 懂吗Putera 的意思就是王子的意思太子 OK 就是 Sultan 或 Raja 的儿子很自然而然就会成为这个 Burgandi 代替者了或者是 Daripada Jurai Keturunan Pemerintahan Berasas 或者跟自己有那个
血缘关系的了啊，他也是可以成为这个皇帝了。OK， 可以明白吗 ？Hello， 可以。可以啊，所以其实这两个都不会很难记啦。啊，第一个就是啊，每个州的皇帝一定有自己的称号的啦。你记得 Purli 是最特别的，叫 Raja 罢了。OK， 其他的大多数州都叫 Sultan 的。OK。然后第二个是他们选择自己继承人的那个方法了，都是选自己的孩子不得了孩子来做这个未来的继承人的。好 ，Alan 这边有一个问题问了 ，OK， 你来练一下这个问题，元峰啊。Bagaimana kita dapat mempertahankan warisan institusi raja？ 懂他在问什么吗？不懂。OK， 好，一种什么是 Mempertahankan 坚持，也不算是坚持啦，就是防卫啦，保护啦，我们要怎样保护这个 Warisan Institusi Beraja 就是说我们怎样确保我们这个皇帝的体制啊，他能够继续传承下去，不会被淘汰不见掉，你有什么方法吗，剑锋？不懂。最简单的方法就是透过透过 set 那个 law 啦你可以讲melalui perundangan 啦melalui perlembagaan 啦通过宪法咯只要你有宪法制定了皇帝一定苏丹的继承人一定是由孩子将延承下去的话就没问题了 OK OK 所以除了透过立法之外也是可以做什么透过好像人民啊要服从皇帝啊然后人民跟皇帝 的感情要 OK 啊很好啊这样也是没问题的嘛只要人民没有不满意皇帝的话是没问题的 OK 就是这样子了好所以这边有个图画了然后他讲萨拉西拉来加来加 Police OK 这几个呢都是 Police 立论的这个 Raja 了从1843年开始到今时今日 ,OK, 都是由这个第一代的这个 Raja 的后代来做这个 Raja Perlisa, OK, 就是一代传一代这样啊。好然后我们来看看这边啊 ,OK, 好 ,System Pemerintahan Beraja dalam sesebuah negeri sejak diasaskan kekal diwarisi hingga hari ini.OK， 就这个system pemerintahan beraja 就是国王最大的一个 system 从很久以前就一直维持到现在了pendapatan wilayah kekal dengan perubahsuaian mengikut keperluan system pemerintahan pada masa ini OK so 我们来看啦 OK 这个是个三角形啊 OK 它有讲最大的是 Sultan 就是管整个州了第二大是本格沙大臣管一些县啊加加汉江。第三就是本葫芦了本葫芦有点像村长这样管一个 Mukim 的。OK, 所以你可以OK, 来练一下这个句子练到去这边的 Istimewa 按这边。Sultan atau Raja merupakan hierarki tertinggi dalam pemerintahan Raja warisan ini digagalkan dengan kedudukan Sultan atau Raja sebagai ketua bagi negeri serta memiliki keistimewaan OK 好都好讲了 Sultan atau Raja merupakan hierarki tertinggi 老公是 hierarki 吗不懂hierarchy 呢就好像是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一个权力啦 OK 在一个朝代里面啦 OK 最高的一个权力就是苏丹或是拉加了达兰本本达兰本拉加肯定的嘛在一个在一个国王体系国王制度里面国王一定是最大的了OK, warisan ini dikekalkan dengan kedudukan Sultan atau Raja sebagai ketua bagi negeri serta memiliki keistimewaannya. OK, so 这种 warisan 呢能够继续的
啊，繁衍下去啊，啊，等看可多都干苏丹阿拉拉加了，就说苏丹和德拉加他的地位呢，然后继续的成为这个州里面的最大了，对吧？哎，直到今天，啊，那个州里面最大的还是拉加或者苏丹，啊，这样讲上这个瓦里萨呢就可以继续的啊传承下去了，啊啊，除非坚强苏丹跟拉加在州里面没有地位啊，这样就危险了啦。OK， 好。OK， 来继续练这个句子啊。So Dara Dara Jaju Gamba Tanga Jawam Silva Dada Dada Marisan Dada Mubba Gamba Dada Dada Raya. OK， 所以还有就是苏丹和苏拉加呢也是啊有责任啊啊成为这个可多阿甘麦伊斯兰。OK， 就是伊斯兰教里面最大的了。OK， 达摩布干兰邦布巴端 Raya。OK， 也是人民团结的一个狼帮了，懂什么是狼帮吗？啊，先锋，狼帮，Hello， 听到我的声音吗？不懂，不懂。OK， 狼帮的意思呢，就是象征了。OK， 啊，所以啊，你看到苏丹，看到拉加啊。就等于是看到那边的人民啊很团结的意思这样了 ，OK 啊，就是人民团结的一个象征了啊。So 你可以看到哦，啊啊，苏丹跟拉加地位是很重要的 ，OK 啊，他在哦回教里面啊，他是属于可多啊，然后就证明啊在啊宗教里面，苏丹或者拉加也是占有一定的地位了 ，OK 好，所以你记得啊啊，每个州里面最大的就是苏丹了。OK 啊，苏丹下一面的话就是本波沙拉大臣。OK， 好 ，OK， 来，你直接练完整个句子了，这边的啊。Bahasa dirantai sebagai wakil pentadbir bagi pihak kerajaan dan bertanggung jawab terhadap jajahan atau daerah warisan pentadbiran secara ini daerah ini masih wujud hingga kini. OK， 好。所以本波萨基本上呢是迪兰蒂斯巴盖瓦 Q 本 W 了，懂说是本 W 吗？本 W 就是啊，就是行政的意思的 ，OK 啊，就好像今天每个州一定会有什么，一定会有州务大臣啊，啊，有一些部长啊。然后行政议员这样嘛，对，然后他们会管理州的一些事务啦，比如说今天啊哪里有污染了啊，然后今天啊啊从某个州要搞一个折扣啊，哦、啊、给水电费折扣啊，要立一个新的一个 law 啊，稳当稳当啊，这些都是叫做本 W 啦，然后所以本部上都是负责做这些行政的啦 ，OK 啊，说国王是不会管的啦，因为国王是让这些大臣去管的。哎，当大臣弄好了过后，就要跟苏丹讲了，跟国王讲了啊。So 啊，但本大众要达到就在汉达代拉 ，OK， 就每个州一定会有些县区啊，哦啊，这些都是由本巴萨去管的啦。啊，瓦里山本达布拉斯查拉 unit 代拉一定马上五就达给你了 ，OK 啊，所以啊，这个啊一个县一个县这样管的啊，这个啊文化到目前都还有啊。还有存在啦 ，OK 啊，现在每个州也是一定会有州务大臣啊，有州议员啊，行政议员那一些呢，对不对？啊 ，After that 就是本葫芦了 ，OK 啊，本葫芦你要记得了，它就是好像村长这样的 ，OK 管一个村这样的啊，所以大臣在下面的啊，那个职位就叫做本葫芦了。好，来练一下本葫芦整个句子啊。本葫芦merupakan penguasa pada peringkat mungkin penghulu berperanan sebagai orang pengantaran antara rakyat dengan pemerintah warisan pentadbiran peringkat mungkin ini masih kekal hingga hari ini dengan kewujudan ketuakan pengen bertanggung jawab untuk pentadbiran ini yang lebih kecil. OK, 好，所以他讲了penghulu merupakan penguasa pada peringkat mungkin. OK, so 你记得 mungkin 呢就好像一个村这样 ，OK, mungkin 就是一个村这样，一个kampung这样。啊，本葫芦berperanan sebagai orang perantaraan antara raya dengan pemerintah. OK, 你懂什么是 orang perantaraan？
Orang berantara 的意思就是好像一个中间人这样啦。OK 啊，他是一个人民跟啊 pemerintah 然后执政者的一个中间人的啊，因为好像你要你是个人民啊，你要去找一个大臣去讲话的时候一定很难的嘛，对吧？因为大臣一定是很忙的，所以本葫芦就是一个中间人这样啦。哎，所以你有什么话你要跟大臣讲话，你可以跟本葫芦讲，然后本葫芦就把你传话给这个啊本菩萨了啊。OK， 所以本葫芦意思就是中间者了。外三本代表让本人干木金一定马赛克靠平噶海尼。OK， 啊，所以这个本葫芦啊，到几十几年都还有存在的啦。啊，等下个乌珠干个多干崩啊，比如说村长啊，个多干崩啊，杨伯当公交啊，很多本代表有你养了百个舅，然后就是负责管理比较小的单位了。哎，就管一个村庄将子报了。OK。啊，说有问题吗，先锋？啊，这个金字塔 ，OK， 应该很简单了。好、啊，最大的一定是首单了。啊 ，after that 到本格沙，最后才到本葫芦了，这样子吧。好 ，and then 我们来看看这个车纳明的 ，OK， 来练一下这个问题。Bagaimana kalau penghulu dapat membantu pentadbiran setiap negeri? Hmm, toh ada yang sama mah? Ada yang sama? Penghulu yang terdapat bantu. Tidak bantu. OK, penghulu yang bantu setiap negara ada satu sistem, satu pentadbiran. 就本葫芦一个村长啊，啊，他怎样协调呢？然后协调这个州的一个运作啊，所以你懂啊？本葫芦怎样协调啊？啊，怎样帮忙啊？不会。嗯，不会啊，刚才讲过吧？啊，来，他答案其实就是这个啦，啊，就是他可以用来不当公交啊。啊，温顿门 W unit 养了 back 就了啊，他的责任呢是负责管理比较小的单位了啊，比如说可多干崩这样了啊，什么地可多干崩了啊，或者是你要讲本葫芦呢啊，他是啊，十八盖 orang berandaraan antara rakyat dengan pemerintah 啊，他是一个人民跟执政者的一个 orang berandaraan 也是可以了，一个中间人呢也是可以，好，可以吗，建峰？对，对啊，好，所以基本上 system 本本林达和本拉加已经讲完了 ，OK， 我们来看下一个，就是这个了 ，OK， 阿达伊斯加达 ，OK， 就是他们的一些仪式了 ，OK， 好 ，OK， 你来练一下这整个句子啊。Keseluruhan budaya kerajaan kaisar Kelantan boleh menunjukkan persamaan warisan atau istiadat diraja yang meliputi aspek kebudayaan, perkawinan, pertabalan, penganugerahan, taja kebesaran dan pemakmuran pemerintah ala-ala kebesaran diraja turut diwarisi dan digunakan dalam setiap istiadat rasmi。OK， 好，他是讲了 Keserun Bunan， 我们是 Keserun Bunan 呢？不懂。OK， 这个其实我有讲过了，就是一样的意思了。OK， 就基本上在大马半岛啊，所有的州的文化都差不多一样的。OK， 无论是科大、格兰大还是普利沙，都有一样的这个文化啊。Mewujudkan persamaan warisan adat istiadat diraja yang meliputi aspek kebudayaan, perkawinan, pertabalan, peranuguran, tajak, kebesaran, dan pemakaman pemerintah. OK， 就无论是今天、哦、太子啊，啊封谁做太子啊，结婚的仪式啊，啊啊册封仪式啊，啊或者是去颁发一些啊一些大督啊，一些勋衔呐、啊，啊甚至是啊有。皇帝死了啊，啊埋葬啊，啊他们的仪式的基本上都是差不多一样的 ，OK 啊，因为文化都是一样的啊。所以阿拉阿拉可不是让迪拉加多鲁迪瓦西，但比古纳干达朗舍加伊萨达拉斯尼 ，OK，
哎，基本上皇帝用的那种啊，阿拉格布沙拉呢，啊，就是好像皇帝那个拐杖啊，啊，他的短剑呐、啊，啊，基本上都是一直以瓦利西了，然、啊、后被传承下去了，啊，然后呢，在每一个仪式上面都有这些啊，阿拉格布沙拉的出现了，啊。So sistem pemerintahan raja yang bertaulat sepanca menerusi warisan istiadat pertapaan diraja. Okay, pertapaan diraja 就是啊新的皇帝啊，啊就是登基啊。Okay, pertapaan pemerintahan bertujuan memaklumi raya dan bagi mengabsahkan ketatan raja. Okay, 为什么会有一个登基仪式呢？啊，说登基仪式主要是要让人民知道了啊，马龙米来也就是通知下人民了。如果今天没有登基仪式的话，等下那个新皇帝上位啊，没有人知道。还有们阿萨干古达丹软教 ，OK， 就是啊承认的意思了啊，承认这个皇帝的主权了。OK， 通过这个啊登基仪式。好 ，So 他这边有几个啊几个仪式吧。第一个呢是这个 Majis Bermasoran。OK， 来念一下他的这个句子啊。Majlis Permasyuran pengganti Sultan atau Raja disempurnakan sebelum jenazah pemerintah dimakamkan. Okay, 好 Permasyuran 是什么意思呢？啊 ，Permasyuran 呢就好像是一个啊一个报告这样子的啊讲出来的意思，就好像一个皇帝啊他。登基啊，或他死了过后，他呢 ，before 他干 ，before 埋葬这个皇死了的皇帝呢，然后有个 majis masoran， 就是 OK 要宣布了啊，下一个继承这个死了的皇帝的这个人是谁 ？OK， after majis masoran，OK、okay, 就需要这个了 ，istiadat bertapalan， 就是啊登基仪式了，就新皇帝正式要宣誓啊登基这样了啊啊，说来念一下这三个 point。Istiadat dimulai dengan persembahkan naskah. OK， 好，旋风练完了是吗？那个线有点卡，你听到我的声音吗？旋风 ，Hello， 听到吗？听到啊。OK，So， OK， 好，不好意思啊，旋风，刚刚又断线了。好 ，So， 你听到我讲话吗？现在 ，Hello。听到吗？对呀 ，OK， 啊，所以他就讲了 ，istiadat dimulai dengan mempersembahkan naskah Al-Quran dan ala kebesaran diraja，OK， 啊，所以每一个新皇帝啊，他登基的时候一定会mempersembahkan，OK，、okay? 就是呈现出 naskah Al-Quran， 可、okay? 兰经，还有这个皇帝的这些物品了、啊。哎，比如说皇帝的这个短剑呐、啊，啊，皇帝的那个权杖啊，乐器那、啊、些全部都出来了。啊 ，Sultan atau Raja yang dimasukkan membaca watika bertapalan dan kemudian mengucuk keris kuasa。哎，然后这个皇帝呢，啊，当他要正式登基的时候，他要阅读这个 watika bertapalan 哦，啊，登基的一些宣言，然后呢，就mengucuk keris kuasa。OK， 看到吗？啊，就会去 kiss 这个啊，这个啊剑呐、啊、，OK， 有权的剑，哎啊 ，and then menteri besar mengetahui seruan daulat tangguh，OK、okay, 啊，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大臣呢就会开始啊率领这个他们一众的人那个大臣啊，讲这个 daulat tangguh 了，就是好像类似皇帝万岁这样了 ，OK， 这样子了，可以吗？前锋，哎，对啊，好
然后第三个呢，这个呢就是这个了 ，Beranugerahan Bintang dan Darjah Kebesaran。OK， before 我讲这个，我们先休息一个五分钟这样啦，可以吗，先锋？好。所以才会讲到是这个了 ，Beranugerahan Bintang dan Darjah Kebesaran。OK， 就是要给这个冰当啊，冰当是星星，大家是等级了。OK， 简单讲呢，就是好像给一个勋衔这样啊，给大督啊、丹斯利啊、啊敦啊、啊或者是大督斯利啊啊啊，这些都是苏丹给了，对不对？啊啊，所以他这边有讲了啊 ，Beranugerahan Darjah Kebesaran。Oleh Sultan atau Raja juga merupakan warisan yang kekal hingga hari ini. Okay, 就是由 Sultan 啊，啊，国王给的这些啊，大家可不少让勋衔呢，啊，也是一个warisan哦，啊，一个传承文化了，啊，到几时几日都还有在用着的。Okay, 啊，通常这种拉达这种大督啊，啊，这种勋衔都是给那些。然后有功劳的人呐、啊，啊，好像李宗伟这样啊，啊啊，他有为国家贡献啊，付出啊，啊，他就可以得到大督这个勋衔了。好 ，Beranugerahan ini merupakan lambang hubungan antara pemerintah dengan rakyat. OK， 啊，所以这种啊册封仪式啊 ，OK， 它属于是一个lambang hubungan 啊，啊，是一个象征啊，啊 ，between 执政者跟人民了、啊。Okay, so lazimnya beranugerahan ini disempurnakan bersempena dengan hari sambutan keputeraan pemerintah. Okay, 通常这种给这种勋衔的这种日子会放在什么时候呢？放在那个皇帝出世的那一天呢、啊？ Okay, 好像皇帝的 birthday 啊，苏丹的 birthday， 然后他们就会给这个勋衔了。Darjah Kebesaran dianugerahkan sebagai pengiktirafan kepada Sultan atau Raja, kerabat diraja dan rakyat yang berjasa. 这种勋衔呢，通常是给谁呢？都是给一些 maybe 是皇帝的贵族啊，或者是人民啊，啊，yang berjasa， 就说有贡献的人民啊， okay， 就会给了。OK， 啊，它是一个pengiktirafan，一个承认呢、啊，啊，这样你有这个大督的勋衔，就证明了啊，你的这些功劳啊。啊，你的这些付出啊，是啊，苏丹承认的咯，啊，这样了。好，有问题吗？这整个，可以，哎，可以啊，啊，说、so, 啊，我们现在讲到这三个呢，都是属于阿达伊斯加达啦 ，OK， 就是一些仪式啦 ，OK， 啊，皇宫里面的一些仪式。啊，好像这个图画就看到啊，啊，这位苏丹他在啊册封那些啊有功劳的人啊，给他们一些勋衔了啊。好 ，so OK 啊，这边就是不同的州会给啊不同的一些啊一些兵案啊，大家可不少了呢。OK 啊，这第一个是格兰丹的了，第二个这个是大家达到巴杜卡斯律师调苏丹。啊，阿杜哈林啊，第三个是 Perlis 的啦 ，OK 啊第二个这个是科达的 ，OK， 阿杜哈林是科达的，这个第三个是 Perlis 的啊，好 ，So OK， 这边也是讲完了啊，所以我们可以看看这个啦，啊 ，Perundangan 啊，你懂什么是 Perundangan 吗、啊，天空？权利。哦、不是权利，不论当然是一个律法的意思 ，OK， 律法。好，来，你来念一下 ，OK， 这整个句子了啊。Raja Kerajaan Perlis mempertahankan sistem pertahanan Undang-undang pertahanan kerajaan dan pembangunan negeri sistem perundangan ini diorisinkan ini dalam beberapa pengubahsuaian dan pembaikan. OK， 好，所以他是在讲什么呢？加上科达、格兰丹跟 police 的政府啊 ，OK， 他们呢会memandangkan sistem pertahanan dengan melaksanakan undang-undang yang kemas dan teratur. 懂什么是undang-undang吗？嗯，法律
法律，对了，OK 啊，加上每一个州都会有自己的法律的啦，啊，不然的话没有法律的话，那些哦人就可以随随便便犯法了，OK 啊，一定会有一个很整齐跟很妥当的咯，的一个法律了，OK 啊，是为了 memandangkan sistem peraturan. Sistem perundangan ini bertujuan untuk menjamin keadilan rakyat. OK，所以这些律法啊，它的主要目的是什么呢？确保保障这个人民的公平了，确保每个人都可以得到最公平的这个权利，I melancarkan pentadbiran kerajaan，能够使到国王的这些行政更加顺利，and then 还有 memakmurkan negeri 了，使到自己的周边繁荣了，sistem perundangan ini diwarisi hingga kini 了，OK，这种立法呢都。到精神阶段还有继承下去咯。Dengan beberapa pengubah suayan dan tambah baikkan.当然啦，有些律法并不是讲从一开始到现在都可以一模一样了，然后有些法律呢，一定是会更改了，或者是变得更加的好了。因为立法有时候也是会随着时代的不一样而改变一点点。比如说这边有讲到了这三个文档文档呢，当然第一个就是文档文档独步科大加科大达入阿曼哦，第一个是科大州的立法，第二个是伯利斯州的立法，第三个是格兰丹州的立法了。因为讲到他们立法都是有一些共同点的，OK，第一个呢就是勃艮第安勃艮第，总统是勃艮第安嘛，先锋。我需要啊。不是需要，不干爹就是取代的意思，OK，取代或者是继承的意思了继承者那么领导就是那个国王的意思了国王的继承者每一个好像这三个州他们的立法都有讲到的，OK，他们国王的继承者一定是要 lelaki 男生。Keturunan raja一定是那个皇帝的后代。Berbangsa Melayu 一定是要马来人。第四个 beragama Islam 一定要是信奉什么教？信奉回教了。OK，有问题吗，先锋？OK，其实我觉得不只是这三个州了，加上马来西亚。所有的州除了沙巴沙拉之外了所有州都是这样的了皇帝一定要马来人一定要男的一定要信奉回教了所以你没有看到有哪个州是华人是可以做首当或者是拉家的都是马来人的因为他们已经 set 了这个文档好了 OK 好第二个讲到的是这个了 Brahman Sultan atau Raja OK 就是Sultan 或者是国王。他们有什么角色有什么 peranan？第一个，kedudukan sultan atau raja sebagai ketua negeri。什么意思呢？就是说，sultan 跟 raja 呢，一定是 ketua negeri 啦，就是那个州里面的最大的了。even though menteri besar 主大臣都不是最大的，sultan 或者 raja 才是最大的了。and 他们也是属于 ketua agama Islam。就是回教里面，它是最大的有问题吗？巅峰没有。这个应该没问题啊，对吗？你要记得只要它是苏丹还是拉加，它都一定是可断的，格力跟可断阿伽马伊斯兰，这两个是一定有的。好，第三个巴丹本纳西哈苏丹阿达拉加就苏丹跟拉加底下有什么巴丹本纳西哈呢？好，来练一下这整个句子。Buat sama ceri masyarakat kerajaan negeri diketuai oleh Menteri Besar sebagai yang diketuai yang membantu Sultan atau Raja dalam pentadbiran negeri dan lain-lain. Kuasa majlis mesyuarat kerajaan negeri ya, 就是州议会啦。Diketuai oleh Menteri Besar。也就是由这个州务大臣来领导的啊，什么个样子不多，也门班都是当的 raja，
dalam mentadbir kebebasan rakyat. Okay? 所以州务大臣所领导的这个 州议会啊和州内阁啊 都是用来帮助苏丹跟国王啊，来治理整个州的啊，自己整个州跟州里面的人民啊，就这样子了。OK，就像苏丹啊，人家不会自己去管理的这些管理州的行政的，都是由州务大臣来管理的。可以明白吗？应该可以啊。好，After that。 好像这个图画呢是什么来呢？它是Jemaah Menteri Semasa Pemerintahan Sultan Muhammad II di Kelantan. OK，当时候在 Kelantan 这个由着 Sultan Muhammad II 来做 Sultan 的时候，他的这些州内阁的人呐 ，OK， Jemaah Menteri 的 ，OK， 就是大臣的。好，我们现在来看看呢，就是 OK， 当公 Jawab Sultan Adalah Raja。 对，说苏丹跟国王有什么责任呢？来练一下这两个 point， 别碰。那让人，格巴拉苏丹阿达尔加们得利人，德们得利人，门尼拉干的格里亚达巴萨格巴拉格拉加来苏丹阿达尔加本哈姆米勒古德里巴萨。OK， 对了 ，OK， 拉让人啊，格巴达苏丹阿达尔加。 Menteri dan cuma menteri menyerah negeri atau kuasa kepada kerajaan lain. Okay, 就是呢，苏丹跟拉加的责任啊，就是要禁止大臣啊，还是部长啊，把整个州啊，或者是整个政府的权力交给其他人呐。OK， 所以这是苏丹跟拉加的责任呐，就是总之要保护自己的州的那个主权就对了。 OK， 所以每个州的苏丹跟人家都有权利来选择谁来做州务大臣。OK， 好像我们每五年都会有个大选的嘛，当大选里面有哪个政党赢了过后，他一定会遴选一个人去做州务大臣呢，所以。 当那个政党遴选那个人过后，那个人并不代表一定是可以做到大臣的，他也是要得到苏丹的批准啊。如果苏丹觉得 OK 这个人不太适合，这样那个人也是不能够做 Menteri Besar 的。OK， 这样那个政党要再选多另外一个人了，直到苏丹跟拉加满意了，觉得那个人适合做州务大臣，他才可以做了。好，所以这边就是他们的责任了，苏丹跟拉加的责任。 Warga negara berumur 21 tahun atau lebih yang tinggal di dalam negeri yang menjadi ahli dewan dengan negeri mengikut dalam Oke, so, 懂什么意思吗？ Hak rakyat dalam pentadbiran. Halo, tina ma, Chenfeng, tina ada suara ma? Ah,就人民的权益啊，在行政上面啊，人民有什么权益啊？ 所以，比如说今天，你是一个普通人呐，你要成为一个州议员，你要有什么条件啊？所以他是，就是那个人呢，一定要不无目睹不如大婚咯，到了呗，一定要21岁或21岁以上 ，and then 丁高迪达拉能格里咯，and then 他是住在这个州里面的 ，layak menjadi ahli dewan undangan negeri 就能够有资格成为这州议员了 ，mengikut perlembagaan persekutuan 依据这个国家的这个宪法了。 OK， 可以吗，旋风？可以啊，好，说刚才这几个 point 呢，都是讲到，这三个州啊 ，Kedah、 Perlis 跟 Kelantan 这三个州里面，比如说他们的立法啦，比如说皇帝的继承人一定是要怎样，或者是国王跟苏丹的角色，苏丹跟拉加他们。
底下的巴旦本拉夏是怎样的啊，或者是苏丹跟拉亚的责任，还有就是啊，哈拉亚达兰本达杜兰了啊。好，然后这边他有个讲马夏啦，什么是马夏呢？啊，就是本巴旦本多萨亚马朗加阿加拉阿加巴伊斯兰。OK， 就比如说建议啊，某一个人啊，他做了不该做的东西 ，OK， 就犯罪了啊。啊，然后或者他是有啊触犯到回教的这个法律啊，啊，然后那个人呢，可能他就变成马夏了 ，OK， 啊，就这样子了，就不好的人了 ，OK， 啊，好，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啊 ，OK， 本曼达班文当文当伊斯兰 ，OK， 本曼达班就是好像巩固的意思的啊，巩固这个回教的立法。好，来练一下第一个 point。Hello， 旋风听到吗？大家应该能听到，刚刚在那边是那个两地俄罗斯干部的俄西巴隆博啊，说说叫我在巴沙巴拉大湖，上面那不拉斯尼巴布隆。OK 啊 ，So 啊，有什么回教的立法呢？比如说啊，科大呢曾经有推广啊，有哦。介绍过这个 ，OK， 能够看到干，哎，纳闷扎干 ，OK， 这哎纳闷扎干呢，就好像是一个回教的一些一个税务了 ，OK， 就是用来专门帮助穷人的咯 ，OK， 啊，帮助回教的穷人的 ，OK， 啊，这个叫扎干啊，然后格兰丹的话呢，也是我们能够看到干，哦，哎纳闷丹布克里林布克丹乌当乌当杰纳亚伊斯兰。但不是那查拉伊斯兰达拉克里杜班拉亚 ，OK， 也有推也在格兰丹的政府呢，也有啊、推广过这个文丹文丹杰拉亚伊斯兰哦，伊斯兰教刑事法 ，OK， 就好像今天啊，当有某某人犯错了过后啊，他们就用这伊斯兰教的刑事法来啊处罚那一个罪人了 ，OK， 还有就是这个了 ，hukum maksiat di Kelantan ditulis pada abad ke-19 yang melarang perbuatan laga lembu dan persembahan menorah. OK， 所以这几个呢都是关系到 Islam 的一些undang-undang啦。OK， 我觉得这些应该，考试应该会比较少问的啊，不会很常问的。当然，如果你要读的话也是可以了啊，背一些什么 undang-undang 啊，比如说啊这个 enamun zakat 啊。或者是这个文章文章讲的伊斯兰嘛，在格兰丹的啊，或者这个胡杜马夏在格兰丹的 ，OK 也是可以了。好 ，So OK， 我们来看看这边的问题啊啊 ，Apakah tujuan perubahan sesuatu undang-undang？ OK， 这个应该还蛮简单的，你懂他在问什么吗？不懂，不懂啊，他是问啊。我们为什么每个州一定会要有这个文档文档啊？一定要有这个法律啊！啊，我们要有这个法律的目的是什么？有秩序啊，维持秩序对不对？啊，麻烦讲讲。discipline 啊 ，per discipline 啦，最好不要写 per discipline 啦 ，OK， better 你写上面这边 ，OK， 啊 ，per 读上什么？来这边讲好吗？啊，menjamin keadilan rakyat lo, melancarkan pertahanan kerajaan lo, 或者 memakmurkan negeri. OK， 啊，你考试你写这三个的话，肯定是有分的啦。OK， 啊，每一个有一分咯。啊 menjamin keadilan rakyat， OK， 保障人民的公平。啊 ，melancarkan pertahanan kerajaan rakyat， 啊 ，kerajaan， 啊，保让那个政府的行政更加的顺畅。啊，或者 memakmurkan negeri， 使到州更加的。啊，繁荣了啊！说有问题吗？元峰 ，Hello， 没有啊 ？OK， 好，说没问题的话呢？